大家好，我是马丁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牛仔裤修补视频期干货分享。就之前买一条牛仔裤呢，它这个裤裆这块有一点破了，因为买分期牛仔裤呢，免不了有一些磨损啊、破洞之类的。那最开始呢是有一点小破，就像这条灰色的，但穿时间久了呢，就把小洞撕成大洞了。而且我觉得这条本身水洗磨旧，已经穿的非常好看了。如果因为这破洞的小问题把它扔了，有点可惜。但是如果不去补呢，坐地铁坐下来的时候被对面人看到，真的有点尴尬。所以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出一个简单的教程：牛仔裤爆裆怎么办？破洞如何修补？如果这个破洞是在大腿或者在膝盖，按我这个方法修补之后呢，还会有 Vsvim 牛王的修补细节，就可以零成本在家打造属于自己的牛王。所以学会这个方法呢，不仅可以避免尴尬，还可以让你的牛仔裤身价暴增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一些帮助，一定别忘了帮我收藏、点赞。先在这里感谢大家。那今天我们要用到的有针、线、几根大头针、一块布，这4样东西就可以了。那关于线，最好是近似颜色的，蓝色或者白色都可以。然后这块布呢，就是作为补丁的布，可以是牛仔布，也可以是其他颜色的布，只要够结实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家里有缝纫机更好，如果没有的话呢，就用手缝也是可以的，只不过就是多花点时间。现在裤裆这里有2个裂开的大洞，为了让大家看清楚，会另外在右边画一个解释图，把牛仔裤从上往下平铺展开。右图显示的是牛仔裤背面。第一步，我要想办法把破口固定复原。我用大头针把撕开的口子固定住，把裤裆这根筋封死。我这条破洞部位太厚了，大头针固定不住，很容易就开了，所以我决定用线手动缝一下，就是右图中粉色的线，把口子复原固定住。现在第2步缝补丁，先把补丁修剪到需要的大小，大概这样一块，我把它补在里面，在反面用大头针固定。因为我的破洞正好在裤子2块布的接缝处，所以我现在接缝处砸2道线作为固定，就是右图橙色的线，沿着裤裆这个筋从左到右砸线，然后在补丁的边缘缝一圈，也是固定一下，这样一个矩形，缝得还不错吧？看这面可以看到。那第3步就是加固补丁，让破洞完全闭合。开口这块用这种 Z 形把它锁住 ，zigzag stitch 对吧？对，就是这样来回缝。就像右图橙色的线这样缝。如果大家跟我一样用蓝色的线，因为牛仔布本身就有一个横着的纹路，所以这样缝完呢，基本是看不出来的。可以对比一下 Vsvim 也用的是跟我一样的缝补方法。然后如果大家没有缝纫机手缝的话呢，就用平针间隔短一点，也是类似的效果。那这样就是缝完的效果，补前补后的效果可以对比一下。大家看我缝的怎么样？是不是还挺平整的，也非常牢固？这样补完以后有没有 Vsvim 的感觉？大家觉得有那味儿了，可以扣一波1。然后里面这面呢也是很平整的，可以给大家看一下。那这条裤子呢就重获新生了。今天就是一期牛仔裤修补的小教程，如果大家感兴趣呢，也可以试着这样去做。这种方法呢，不光可以用于爆裆，也可以用于膝盖或者大腿上的破洞。一条穿破洞牛仔裤，只要我们多花点心思，按我这种方法去补一下，就可以让它变成万元级别的牛王。也预告一下，下期呢会是最新 U 系列的上身测评和穿搭，大家一定不要错过。那今天我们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